达芬奇检测器找毛病神器。首先量这个座，好的。毛病找见了啊，触摸芯片有问题，技术不狠，家电不稳。本次拿过个台灯了，说有时候亮，有时候不亮，触摸没有任何反应。拆开了啊，拿咱们的找毛病神器。首先量这个座，车座好坏。好的。好的了，座线道道都好的了，这就看主板的问题了。升压供电看升压电路怎么样啊？好的了，毛病找见了啊！达芬奇检测器检测到这个触摸芯片有问题，现在给它更换一个，上换油。找个线再初步换芯。新配件啊，全新的，给它上点换油。主板清洗干净。准备试机，调光没问题，亮度没问题 ，OK， 完美修复啊。亮，没问题。行了，好嘞，走了啊。好，美丽的挂烫机啊，你不跳闸，它也不加热。这层挺好，不漏电。没反应，开关坏了，这需要清洗，不堵死而已。这个开关2根线就是个通断嘛，就是这么个档位的，假的都是功率调节，它有6根线、5根线。开2，补水够冷的。开一个档，开2个档的一个道理啊。好了，没问题，按点啊。9阳电压力锅，开不了盖啊。这根钻断了，看见没？好了，电茶炉底部的插到水壶里，充上电，都是加热了，但是不上水。不上水，首先怀疑水泵的问题，直接更换个水泵。它的上水怎么样？上水还是没接，更换个驱动3极管。那个达芬奇设了个驱动管怎么样？好的，驱动管凉一下，不稳定啊，一直闪。751，少电一点。上水了，上水正常。这个电流1500瓦，花手子进入保温模式，修复完成。800多万的水壶，维修结束。收费多少钱比较合理？换了一个水泵，一个驱动3极管。粉丝在评论区打出你的心目中价格，价格在评论区置顶，咱们一起讨论一下。百姓空调，老板说不制冷，咱们看啥情况？我说不制冷，哦，我这个打错了，切换模式。高效，导入温度调低一点。好了，空调没坏，模式打错了，切换到制冷模式，出来2分了。老板说这个空调用了有17、18年，海信家的，这个空调质量挺好，挺凉快，没问题，运行正常的模式没切换过来，遥控切换也好了，没问题，空调挺好的。海信空调这个空调还是质量可以，制冷都能用，制热能行，制冷肯定没问题。哪天路过了我给你试试啊。